什么叫红情呢？红桃呀。哦，他寻他爷爷喝的红糖了呀。啊。奶茶叶。看他爷那杯子水是红的。给你扎了，扎针了。拿红茶。来，你在家闹没？俺仙儿。叮当当当。你在家闹没？都输爷这两天感冒的。你让我在那输，我说别在这输了，他那屋冷。都是你4瓶子，该等于输啊，你输好多小时吧？用不了好几个小时，那怎么也得两个多小时。是吧？2个多小时。你家里多得劲儿。那屋冷，烧暖气也冷，那屋大。你别碰我啊！要碰我这个针嘚儿就跑你手里。这好几手。啊，对，你要碰我，这个针嘚儿就扎你手。这个也碰你手上。别动一下，别动。跟谁呢？没人呢，没聊聊。跟导样啊！你就不喊哥哥。哎呀，小孩别关那输液袋子。煮开锅了得换水。嗯。你不换水，那小豆你黢黑。哦，换几遍水呀？换一遍，换一遍，你再糊烂了呢，你糊不烂，你怼不碎。让大人呀，好你走。扎针了吗？不老实扎针，你走干嘛？你说不扎了啊？好了，那给你放假了？哦。我叫你今儿放。今儿放，今儿父母亲情节、情人节开会放。啊，扎针了。小斌那不他老板商量了吗？过了年再给干干去。工资给涨到180。行啊，行，你商量我行。东京的我不干，给170不干，你给我算账吧。来，你别圆呀，我给你180。你别吱声，你给我干俩人了。啊，行，让我睡觉。行。给奶奶找个被盖上。你不用盖，我盖上脚就行，让他给我盖了。盖哪去了？找的。带上脚就行啊。坐下。不来这孩子啊。是不是得让你睡觉？我给你带上。做胚子上了。你把藤线锁坏了啊！把你顶扎破了。有针，有没有针？没有。我不爱疼，你看哈。你看你不得劲儿，人也知道心疼。啊，扎针了。给奶奶吹吹。给奶奶吹吹。